如果那些只看得懂标题文字就开始瞎吹捧的自媒体自身想要实现什么科幻级成果的话，我倒是有一个点子可以提供给你们，那就是你们可以把办公室搬到风车发电站的旁边去，或许你们能够实现用嘴发电的梦想，这肯定是科幻级的成果。这两天又看到一些媒体在过度吹捧一氧化碳合成蛋白质的新闻，这就激发了我想要了解一下它究竟是什么的好奇心。通常我会先了解一下相关的科学论文，看看它的技术背景，没想到这次居然不用了，因为我在网上找到了该公司向港交所提交的相关文件，我一看就明白了，这比让我去找论文简单多了，文件的链接就在视频的下方，很容易就能下载到。公司提交的文件里面写得很清楚，他们是引进的美国的生物发酵技术，然后以乙醇梭菌为发酵菌种，一氧化碳为原料进行液态发酵，发酵液经过蒸馏、离心干燥后，可以获得燃料乙醇和菌体蛋白等产品。紧接着下面就有关于如何将一氧化碳转化为乙醇梭菌蛋白的描述。我们公司研制的乙醇梭菌蛋白是以一氧化碳为碳源、氨水为氮源，通过微生物发酵成的菌体蛋白，属于微生物发酵产品，所以说它的本质还是微生物发酵过程，和其他的发酵没有什么不同，都是养细菌，要么是用细菌合成一点什么，要么是拿细菌去干什么，例如作为饲料中的蛋白添加剂。所以这项研究并不是你们自己想象的把一氧化碳吸过来直接人工合成蛋白质，如果真的能够直接用一氧化碳人工合成富含各种氨基酸的蛋白质，而不是靠微生物发酵的话，那才是真的牛。那它和二氧化碳合成淀粉又有什么不同呢？之前的二氧化碳合成淀粉虽然也可以在发酵罐中进行，但是它不需要微生物参与发酵，因为它是通过不同的酶一步一步催化得来的，属于真正的人工合成，里面涉及到各种酶的选择、酶的组合以及酶的效率的优化，有着明确的科学探索和创新，这也是这个研究可以发表在最好杂志上的原因。所以从科学水平和难度上来讲，微生物发酵生产动物饲料蛋白没有二氧化碳人工合成淀粉高，但是它也是有它自己的优点的，毕竟二氧化碳人工合成淀粉还在探索阶段，但是这个已经落地了，虽然在技术上没有多少创新，但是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实现废物利用，毕竟钢铁厂会产生大量的一氧化碳废气，如果真的能够利用起来自然更好。所以总结一下，就是它并不是什么重大的科学发现或技术突破，但有一定的实用价值。我想以后大家估计会经常看到类似的报道，因为有很多人都在做类似的事情，有的用二氧化碳合成乙醇，也有用二氧化碳合成乳酸的等各种东西，你随便一搜就能发现一大堆。谁让微生物是一个吃货呢？什么都吃，所以也能够合成一堆的东西。再加上现在的碳中和这个概念比较热，大家都会往这个热点上蹭。归根到底还是那句话，科学进步都是一步一步往前迈的，步子迈大了容易扯着蛋，小了又容易摔倒，所以希望自媒体莫要捧杀，让科学研究一步一步踏踏实实的走，才是长远的发展之道。如果那些只看得懂标题文字就开始瞎吹捧的自媒体自身想要实现什么科幻级成果的话，我倒是有一个点子可以提供给你们，那就是你们可以把办公室搬到风车发电站的旁边去，或许你们能够实现用嘴发电的梦想，这肯定是科幻级的成果。好了，今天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